这一段时间，现在他们是到尼泊尔去海外开展，那所以就照着就给他们分享啊。对，上周是在这个台南的玉中路会所有4天这个追求定位记。圣洁者在会幕里说话，训练他的子民敬拜并有份于他，而过圣的洁净喜乐的生活，圣的洁净喜乐的生活，我们必须领悟，我们没有绝对为着什么。